岁高龄确诊个案，由万华接触者居家隔离，出现咳嗽、肌喘症状，送医不到24小时死亡。医师抛出死亡个案，肺部 X 光片已经呈现一片白，对比一般正常人肺部浸润严重，差异很明显。像我们医院病人，有的年纪大了，他前面2、3天还好好的，他可能1天就突然间就变白了。每个人的体质不一样，尤其对老人来讲，它的变化更快。昨天有9位重症的病人，今天已经增加到12位。指挥中心公布，从上个月15号截至到24号为止，累计3850例确诊个案，整体的重症比率11%，60岁以上患者占38%，重症率20%，比全年龄高出2倍。台湾对台湾的疫情，绝大部分染病比较多的族群是一些年纪比较大的，这些人染病的话，就是比较容易发生并发的，甚至会致死。台湾重症率明显上升，对比各国重症率，韩国则是落在60岁以上患者，重症率高达23%；美国则是落在青壮族群，重症率10到15%；日本65岁以上患者染疫，重症率高达25%，每4个人就有1人重症。日本的情形也提醒我们台湾，我们的重症医疗的资源和设备不能够给它耗掉。如果给它耗掉以后，我们的重症比例会继续增加，死亡率更加就会逼上像日本一模一样。专家呼吁维持重症医疗量能是关键，只要加护病房设备足够，以及医护人力分配和施打疫苗，死亡率就可以下降。3立新闻